是要去佗位？看你笑甲鼻开开，敢是有啥好心的代志，互你笑甲这欢喜？小肥狗，你是要去佗位？看你走甲这呢紧，敢是有啥好物在等你？空手素着袂负钱。小肥狗，你嘛着爱细腻，就顺行错过时机，头前路途无通讲死死，跋倒真正可袂离。小肥狗，你嘛着爱细腻，朋友相招佚佗去，欲去佗位，万事着注意，快快乐乐钱。